另外来看到就是发生在苗栗通霄这个坪林里的山区，因为天气太过干燥引发的火警，从昨天早上烧到了深夜，加上这个强劲的风势助长，燃烧的面积超过了100甲，有5个消防分队是前往支援，但是非常难控制火势。还好经过了这个强烈的灌救之后，这场森林大火总算是在凌晨3点钟左右扑灭了。熊熊大火不断燃烧，加上强劲的风势助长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。一大片大约100甲的达木林地陷入火海，不断发出噼里啪啦的声响。消防车不断来回穿梭，消防队员不停洒水灌救，但仍无法将火势控制住。早差不多9点外嘛，就偌大啊，火偌大呢100甲，过算100甲啦，哟，有人安怎无？这目前是还无听到啦。一整片的林地烟雾弥漫，因为天气太过干燥，引发火苗，从早上就开始燃烧到深夜。出动了5个分队，陆续的车辆都在进驻，那希望能赶快的把它控制起来。那因为风实在是太大了哈，那造成我们在抢救上面的有一些困扰。那我们也尽我们的所有的能力，尽量调派我们的水箱车、水库车都上来，希望很快能够控制火势。真正的起火原因还在调查，因为风势助长火势，一共出动了5个消防分队，但仍无法将火势控制住。不过幸好没有波及民宅，目前只能先开辟出一条防火巷，隔绝火势继续蔓延。中天新闻江建中苗栗采访报道。